你说啥？你说你咳嗽一声太停了？真的，医生，我之前都没啥事儿，就那天咳嗽了一下，之后检查就太停了，你不知道吗，医生？前2天还有因为咳嗽把腰闪了的，还有咳嗽可进医院的，现在都叫大学生啊催杀，又催又难杀。你这不是在上大学吗？咋还怀孕了呢？哎，这不是文化课不大行吗？这为了加学分儿，要不是为了这个学分儿，才不会受这份罪。要说有吗？还是你有啊？哎，大夫，这个梗你也知道啊，你懂得还挺多的。医生也是需要跟随潮流的，我可是无尽往复。哎，对了，大学生的话，不建议你因为那点学分怀孕。大学还是一个学业为重的地方，奋斗几年能改变一生啊！大学生最好还是毕业之后再计划怀孕啊。你人还怪好的，医生。哎，差点忘了正事儿，你这还没说原因呢。哦，对，回归正题，这网上的那些咱不知道，你这个胎停肯定不是因为这个咳嗽啊。那这是因为啥呀？这胎停的原因很多，你那个咳嗽不在这里边。一呢，胚胎染色体异常，就像胚胎染色体的数目或者结构异常会导致孕早期胚胎停育。二呢，母体因素，在怀孕期间母体受到病毒感染或者自身的内分泌异常了。还有就是母体本身的疾病，例如糖尿病啊、高血压等啊，这样也会胎停。三呢，就是父亲因素，男方的小蝌蚪也是一个，所以呢胎停男方也要查。这呢还有环境因素，怀孕期间在污染比较高的环境下，还有噪音和辐射高的环境下，对胎儿的发育不利，也是会胎停的。五呢，不良生活习惯，抽烟、喝酒、熬夜等，烟草中的尼古丁和酒精也会影响胎儿，也会导致胎停。还有啊，如果是一次胎停，有条件的话，可以做一些基础检查，比如夫妻双方的染色体，男方做个精液常规，女方做个 B 超啊，激素水平啊，查基础的，等3到6个月再积极备孕就行。如果胎停2次及以上，重点审查免疫和凝血。原来胎停还有这么多知识，不愧是你。哎呀，不行了，医生，腰扭了。哎呦，那我可看不了，得上骨科。哎呦，现在的大学生啊，哎，真是体质差呀！哎呀，不愧是腿啥呀！